啊，没人啊，你是什么玩意儿？我是阳光开朗班主任。不对，我是来家访的。白泽呢？原来是你啊。想见白泽得先跳过这个小水沟。看我放飞理想。拜拜了你。你管这叫小水沟？我尾来了也跳不过去吧。害怕的话可以选择我们899元高空传送服务，不仅安全迅捷，过程中还能俯瞰绝美山景。谁哪一个？这是我就是高空传送啊。可恶的虫子，可恶的猴子。这是白泽家门口的楼梯，爬上去就到了。爬上去我就不信今天家访不了他。不行了，别人家访废嘴，你们家访废命了。那要不试试360度全景旋转电梯，最享受热乎号在持续行动中快速登顶，听起来就很牛。转，来活了。啊，快点。够不够行动啊？是想让我对野外也行动吧？什么东西过去了？表哥，我来了啦。购买199滑雪套餐，从这里滑下去就到白泽家了哟。可我不会滑雪啊。我们还有阳光开朗大量载1V1贴身带滑雪套餐哟。刷卡，姐姐把手给我。很赞